丽云吼师姐要为咱吟唱这个《将进酒》，你别做。理事长吼，老师啊，贵宾吼，各位同学大家好吼，我今仔要吟唱的是《将进酒》，你别做。君不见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奔流到海不休回。君不见古董明镜比壁画，雕如青丝无心酸，人生得一世尽欢。莫使金樽空对月，天生我材必有用，千金散尽还休来。平庸在游，请为落花，输一饮三百杯，天赋子但求心，将进酒君莫沉，有君歌一曲，请君为我切耳听，将歌传玉不足贵，但愿长醉不愿醒。古来圣贤皆寂寞归，又饮嘉流其名，陈王昔是宴平乐，丢酒十千恣欢谑。主人何为言小姐，竟诉孤处对君酌。五花马，千金裘，何日将出还你酒？吾君当笑，万古愁。谢谢。很好听哈、哦，我们有诗就可以消万古愁啊，每种酒我点哈。那、啊、接下来，那个咱的梅生哈、哦、为我们吟唱这个《落花》。哎，那梅生的那个像诗哦，在后面蛮欢迎。好，落花是弯梅作者。各位贵宾、老师哈，各位同学哈，大家平安，大家好。来，接下来，好，我来吟一首《落花》。小柳依呀听沾沾，心底摇带改弯，有了上林寒色无言多怕空中谁知定我脚，水袖云髻换寒冠，赤目的眼剑起落，
第二首是，迄天咱去迄个课外教学吼，去两个招回来吼，啊我写了五首的迄个我着满山的歌风吼，本来写了五首的这文化曲吼，啊今仔日来第二首出来吼，请大家来指教吼。啊这首吼，我要用两个版，第一版是。我家己编的啦吼，啊第二版吼，先咱个讲。啊，伊是。风华，听罢江山好了歌，也上甘露清河，得着古台名人问。风来不说光。谢谢。第二个版吼，是我三十年前吼，伫个迄个中兴大学的时候，迄时阵迄个李炳南教授，李老师是伫个中兴大学咧教迄个时算吼，还是蛮教人的吼，啊，阮是旁听，吼偷学。啊，敢若几个调会记，啊，这个调稍微起来倒看卖啊。听罢